女子跟男闺蜜出去旅游，等高铁快发车了，才想起跟老公说，老公来了一句不要回来了。女子听到老公的这句话，心里咯噔一下，赶忙对着电话解释，亲爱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们只是一起出来散散心。老公却并不买账，他冷冷地说道，你觉得我会信吗？你都已经和他出去旅游了，还说只是散散心。说完直接挂断电话。女子心里很慌，看了看旁边的男闺蜜，也是一脸的尴尬。男闺蜜说，都怪我，如果不是我约你出来，就不会搞成这样。女子拍了拍他的肩膀，算了，事情都已经发生了，我们只能想办法解决。现在我们就享受当下，既然出来玩了，就玩得尽兴。半个月后，女子回到家，老公已经在沙发上坐着了。女子紧紧地抓住了老公的手，拥抱着老公，希望能通过这种方式让他感受到自己的诚意。老公看着女子，眼神里似乎充斥着怒气。他出奇的冷静让女子越发的紧张。女子说，对不起老公，我不该让你担心，我保证我们什么都没有，以后我也不会再任性，保证不让老公担心。老公说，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吗？半个月你们天天在一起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你已经结婚了，不是小孩子了。说完，老公直接拿出离婚协议。女子当时看到这一幕崩溃大哭，没想到自己的任性却换来这么严重的后果。女子不同意离婚，认为这就是老公的误解，他们还是彼此相爱的。她该如何和老公化解这场误会呢？